另外，花莲市国盛三街17号凌晨发生了一起车祸意外，林姓男子驾车闯入了单行道，逆向行驶，自撞停在路边的三辆汽车后翻覆。警方到场后发现林姓男子满身酒气，经过酒测之后达到 0.42 超标，也依照公共危险罪嫌将他移送法办。凌晨三点多，银色轿车逆向冲进单行道，接着连撞路边三辆轿车后翻覆在车道上。应该算蛮快，而且他可能弄错那个，因为有些车直接过来的话就完蛋了。哦，这单行、啊。这单行，对。居民停在家门口的车子就这样无缘无故被撞烂。花莲市国盛三街十七号凌晨三点多，一名林姓男子闯进单行道，撞上路边三辆轿车后翻覆。警方到场发现，肇事的男子没受伤，不过全身酒气冲天。本分局民警获报之后立即赶赴现场，也有通知救护车到场救助。那经检查现场，那所幸是没有人员伤亡。那至于这个驾驶人和林姓男子，因为全身有酒味，所以警方依法来跟他做酒测，那酒测也超标。酒驾逆向的林姓男子酒测值高达 0.42， 由于肇事之后全身没受伤，警方立刻将他上铐带回，依公共危险罪将他移送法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